强台康瑞结构非常的扎实，卫星还拍到了明显的黑洞眼，预估它会持续的以强台资质来侵袭台湾。气象署就提醒了，北部东半部地区雨势越晚会越剧烈，甚至呢会出现豪雨，而在沿海地区也会刮起12级的强阵风。气象专家也纷纷点出了康瑞台风的风势不容小觑，至少300公里的暴风半径能够包住2个台湾，甚至风可以绕过中央山脉，一路吹翻北部还有西部海线，有机会问鼎今年的西泰风王。风后云层卷出庞大环流，席卷而来。结构扎实的台风康瑞还被卫星记录下出现明显的黑洞眼。确实，它是有一个蛮明显的台风眼，它在增强的机会应该不是这么大了哦。原因就是说它即将走到一个风切比较大的海域，再加上它可能很快就会接触到陆地，结构上也会受到某种的破坏。就算康瑞没持续壮大，也已让台湾陷入威胁。粉丝专业台湾台风论坛天气特辑分析，康瑞的特色是风，如果外挂300公里暴风半径，就能包住2个台湾，大到足够让风从北边绕过中央山脉，一路吹翻北部和西部海线。脸书粉专观气象看天气也指出，康瑞可说是继1996年赫伯台风以来最胖的登台台风，甚至有机会冲击今年西泰风王。风的情况上来讲的话，这一次应该是全台湾都会非常有感。当然，首当其冲的花莲、台东，感受上来讲的话，会是最强的。气象专家吴胜宇也盘点，上一次1年内有3个或以上的台风登陆，已经是2008年；至于1年内有3个强台登陆，则是2005年。因此，要是康瑞登台，就会重演10多年前的情况。而预估康瑞将带来惊人风雨，北市更可能因此放台风假因应。所以这个台风很有可能2天假，是吧，市长？我根据这个资料哈，有可能。那现在我们预估，当然新北、基隆明天上半天是达标，虽然台北还没有，但下午就会达标。狂风暴雨扑来，各地都得防范。就这么导。